在中国江苏省的盐城遭遇了史上最强的冰雹和龙卷风双重灾害，造成巨大的人命伤亡和财产损失。最新的数据显示，死亡人数攀升到99人，还有846人受伤。而至于在地球另一端的美国，西弗吉尼亚州也发生了百年来最严重的水灾，洪涝至今夺走了23条性命。江苏盐城三天前遭遇史无前例的龙卷风袭击，风力高达12级，夹带雷电、暴雨、冰雹，所到之处满目疮痍。救灾机构公布的最新数据显示，罹难人数已经攀升到99人，另外有846人受伤，死伤逼近1000人，当中有152人情况危殆。城区多个地区也因为突如其来的灾难，断水、断电，交通瘫痪。截至25日下午4时，所有县乡道路已全部恢复通行。富宁县和射阳县受灾的9个镇区。29个村居全部恢复供水，13.5万停电用户已恢复供电，8.63万户。盐城街区基本设施几乎面目全非，技术人员不分昼夜抢修补换，当局还需要2天时间，基本公共设施才能够恢复运作。远在地球另一端，美国西弗吉尼亚则爆发世纪洪涝灾害，连日豪雨摧毁上百栋房屋，冲垮无数道路和桥梁，数百户家庭同样断水断电。最新数据显示，洪涝已经造成23人死亡。总统奥巴马将洪涝列为重大灾害，下令美国上下全力救灾。